睡觉的时候会这样打呼啊，这样真的需要动手术吗？打呼要不要动手术，主要还是取决于你打呼的原因跟严重程度。如果你已经尝试过各种方法，比如说侧睡、减重、戴正压呼吸器、戴牙套，都没有办法改善你的打呼，而且呢，你的打呼会严重影响到你枕边人的睡眠品质，还有你自己的健康，那么手术可能是一个可以考虑的治疗选项。可是医师，我没有动过手术我心里还是不太放心。没事，这很正常，因为这个是侵入性的治疗，你的担心是可以理解的。现在我们开刀手术的方式也比较进步，而且我们的手术辅助材料也比较先进。开完刀之后，病人的疼痛跟不舒服的天数都会降低，恢复的速度也可以加快。你想想哦，你透过手术改善你的呼吸跟你的睡眠品质，甚至呢，可能还会因此拯救你的生命。如果你还是不放心的话，下次我讲几个病人的案例给你听。追踪徐医师，一夜好眠不打呼。